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聚焦洛杉矶，我是主持人子轩。下面来关注一下大火烟雾笼罩美国西部，头痛、咳嗽病例增多的新闻。致命的野火肆虐美国西部，数百万人不得不与世界上最严重的空气污染作斗争。巨大的火山灰和浓烟从该地区扩散开来，将近500万英亩的土地起火，加剧了新冠病毒大流行的公共卫生危机。在加州，污染肺部的颗粒物水平已经远远超过了夏季的正常水平，令天空呈现出怪异的橙色和深褐色。而在受灾最严重的俄勒冈州，医院报告因为呼吸问题而进急诊室的人数增加10%。以野火为例，通过空气中旋转的细颗粒物来衡量，空气污染被认为是一种严重的健康危害，与哮喘、肺癌、心脏病和早逝等疾病有关。俄勒冈健康与科学大学医学院的肺科专家戈帕尔·阿拉达博士解释说道，所以在野火的烟雾中有很多不同种类的颗粒和气体。俄勒冈州表示，波特兰、尤金、本德、梅德福和克拉马斯福尔斯5个城市的污染已经达到历史水平。阿拉达的办公室接到了大量呼吸困难的患者打来的电话，他们向阿拉达咨询如何应对咳嗽、气喘、喉咙不适、心痛和心跳加速等症状。野火的烟雾大多携带着来自燃烧的树木和植物的微粒，这些已经是有害的。但是来自被摧毁社区的烟雾可能含有有毒的化学物质，这些物质来自燃烧的塑料、汽车和建筑中的人造材料，比如石棉、合成橡胶化合物，还有重金属。这些不仅会污染空气，还会污染附近的水稻或者土壤。